喂喂。耶稣是阮唯一的救主，耶稣主啊！除你以外，无别个名，咱会使得到永远的安宁。咱即时搁来唱581首《救主耶稣万福本源》。圣诗上尾上尾的一首是397首，愿主赐福保护你。亲爱的主耶稣，感谢你的恩典。主啊，若无你，阮是无法度活的。主啊，除你以外无别条路。主啊，你是永远的主。主啊，阮的性命是你甲阮保留。主啊，阮要伫遮来学罗你。主啊，阮也要来求你赐予阮活活的水，互阮会使活出属于你的性命。主啊，互阮每工来学罗你，来称赞你，来感谢你。阮每工满满的感谢。我虽然行过死荫的山谷，我嘛毋惊灾害，因为你安慰我，你互我的心充满了喜乐。主啊，阮是属于你的羊群，求你甲阮伫地，今仔日祝福阮整个礼拜，
整个礼拜充满你的圣神，安尼祈祷不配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门。各位兄弟平安，这个是咱奉主的名开始今仔日的聚会。我不时感受上主的同在，伊伫我的正边，我袂摇动。所以我的心欢喜，我的心快乐，我的肉体安然自在。因为你袂甲我放杀伫阴间，嘛袂互你忠诚的子民落去深渊。你会指示我活命的道路，伫你面前，我有满满的欢喜；伫你正边，我有永远的快乐。这是咱来唱圣诗，学了上帝圣诗610首，耶稣是阮心所欢喜，请咱大家起立吟全首。
请坐。这是咱做伙同心来祈祷。至大、至悬、至圣，充满疼痛、大权能的上帝，阮感谢俄罗你，你保守阮的活命，互阮今仔日会当到圣殿来敬拜你。我来到你的面前，谦卑承认阮有罪恶的本性，快快做歹。平淡行好，阮有真侪的软正，真侪的过失。主啊，你知影阮时常离开你的真理，无照着圣神的引带来行，求你赦免阮。主啊，求你互阮要活地的时，会当紧紧活倒转到你的面前，向你求讨气力、勇气、甲悔改的心。只有安尼，阮才会当承受对主来的恩典甲真理，活出丰盛的生命。前几天伫台中有一间百货公司发生爆炸，求主的怜悯临到遮的死失甲受伤的人，互因的心会当得到平静安稳，身体会当得到快快医治，恢复健康。主啊，今年的寒。冬天实在真寒，也寒真久。求主保守阮的身体健康，特别是遐为着感冒，也是身体有各种病痛的兄弟姊妹。求主医治因，互因会当快快好起来。今仔日下晡，阮要开一个讨论会，要来讨论安怎备办过偌济个礼拜，恳求圣神甲阮指点。互阮所准备的，拢会当诚做芳芳的祭献互主，嘛会当引带侪侪人来到公园教会，互因会对主搁较侪认捌。慈悲疼痛的主，阮感谢你，因为你听阮的祈祷，搁要照着阮的需要来养饲阮。你要赦免阮拢总的罪，搁要互阮有新的机会重新出发。是主，你是得胜的君王。你是听阮到落尾的大牧者，愿阳光、娱乐拢归伫你，奉主耶稣的名，阿门。这是咱来读启应文，启应文伫圣诗后壁面，启应文第6篇。上帝啊，求你保护我。我捌对上主讲，你是我的主。地上的圣道实在真尊贵。去对别个生命的人，一定加添痛苦。我毋参与因的献祭。上主，你是我的产业，我的福杯。你将真水的土地分予我。我要称赞甲是我的上主。我不是感受上主的同在。所以我的心欢喜，我的心快乐。因为你袂甲我放杀伫阴间。你会指示我人生的道路。伫你面前，我有满满的欢喜。煞接，咱来读圣经。今仔日要读的圣经伫约翰福音第14章第2节。约翰福音14章第2节安尼讲：伫我的爸的厝有真济房间，我去是要甲恁准备所在。若毋是安尼，我袂甲恁讲即个代志。干那一节尔，咱做伙来读好无？来。伫我的爸的厝有真济房间，
我去是要甲恁准备所在，若毋是安尼，我袂甲恁讲即个代志。愿上帝赐福听伊的话，搁照安尼行的人。即马请献歌队用诗歌来学了上帝。因要唱的诗歌是：无十字架就无冠冕。煞接是讲道的时间，所愿龙长老要带来的信息是：不知死焉知生？反正代志是，若毋知影死后的世界怎样过今世的生活。大家平安。感觉上今仔即个扩音设备敢若有小可改吼，一点仔回声，所以我若讲袂清楚，请大家下面吼。大先感谢圣歌队遐好听的歌声，真久无来，听得感觉真感动。大先我先讲一个简单的故事吼。我伫细汉的时阵伫南部台南的东门教会聚会，东门教会差不多100公尺外的弥陀寺一个足大的庙。
隔一点就台南神学院哈，台南新人院。我伫迄个所在中大，有2个人对我的影响非常大。一个背后嘛，捌来咱教会住的，就是李凤基教授哈，伊是迄个时代，阮还有保送的制度，伊是台南一中保送升大的电机系。读2档了，伊决心登考，考到台大历史的是迄届的文组的状元，所以我拢叫伊状元哈。足钦佩伊，有当时心内足气的。因为我妈妈拢讲，你看人迄风气外高，敢若你安尼吼，所以真细汉我就拢为着伊受苦。另外一个是住伫迄个新人医出来，迄个前面就是中间巷仔路出来罗冲的迄个所在，伊呢一个我的朋友的阿叔吼，其实加阮差不多10几岁尔，伊迄个时阵读台车学系铁学系吼，真高，大家拢讲伊真优秀吼。因为我甲伊的侄儿真熟，所以知影伊的小小的秘密，讲伊较早拍篮球的整甲要知影去拗掉，讲医疗无往乱用诊疗吼。我知影伊骹整甲敢若9指尔吼，但是伊是一个足杰出的一个铁学家。背后呢，去美国读神学，变神学博士，是世界真有名的神学的迄个神学家。但是伊尾后有转来台南神学院做院长吼，足侪当后。差不多伫20当前，一个李教授有转来台湾服务，伫咱教会住的，伫交大教册，迄阵推广迄个通识教育，就是讲，毋是讲干专科，若通识教育，伊拢可以请学校专科，也是讲产业界的人来校演讲哦，即届拢真侪学生来听。我有一届互邀请去讲，迄阵我伫业界讲制作业吼，台湾的制作业，咱即摆台湾制作台积电是富国深山，迄个时阵还阁要遐好吼，但是台湾的迄个代工真强吼，我伫迄代工的产业内面吼，所以我真有感触，所以我伫遐应业邀请伫遐讲一讲叫做制作业的美丽甲哀愁，制造业的美丽与哀愁。我最近因为款厝所以看到过去一寡资料，想起遐代志，网络去查。竟然发现讲，另外一个，即个宋头我讲即个神学家宋全胜吼，宋全胜牧师也是神学家吼，伊嘛捌受李教授的邀请，我3个东门教会的人伫不同的时间有共款一个场合出现过吼，去遐讲演讲，真可惜无迄个演讲的内容，敢若知迄个题目。我今仔要讲的题目，就是受到迄个题目的影响吼，伊就是讲毋知死，要怎知影活。不知死，焉知生吼？即句话无适当的台语翻译，所以昨暝美生长老我问我这边台湾要怎讲吼，我嘛袂晓讲，就叫伊讲个假说吼。看即句话，我就想象着讲伊的内容可能是啥物？伊是神学家，因为即句话是相对于控制讲所讲的，毋知息，不知生，焉知死？讲活的代志咱就毋知，咱较有法度烦了遐。时间去烦恼死了的代志，所以咱大家拢爱活伫当下，今生今世，把握今生的每一刻，充充实实做人、做学问，也是讲做官啊。所以孔子伊所主张的是积极的人生。伊讲你若善车什么，你着独善其身；穷则独善其身，家己管了好势。达你发达，你有业有好业有官势啥？你来兼善天下，你来照顾天下世界的人，所以伫儒家的思想的中心，伊的伦理的中心就是人，仁爱路是人吼。人的体现就是礼数，一个社会若足有礼数，就是仁爱的社会。所以讲富而好礼，讲若好业的社会，咱台湾就是讲，咱台湾渐渐好业，大家爱有礼数，爱有大家都有礼貌，毋通安尼去路人大细声讲话，细声毋通按喇叭大家。公共的物爱保护环境爱保护，是富而好礼的社会哈。所以这个礼呢，伫孔子的思想内面是讲爱顾家己这个我受到这个宋传圣牧师伊迄个题目的影响，我猜想伊咧讲的是跟信仰有关，所以按信仰的角度要来看人生的问题，伫儒家的看法就是讲不知生焉知死，生的代志遐复杂，都毋知。靠有时间通去想伊死后，还是要死的代志，毋通去想。所以咱大家拢受过这个国文的教育，讲吼，尽鬼神而言之。然后鬼甲死人，拢毋通去想，迄想袂通的啦吼。大家安那，大家想今世间的代志，
想即个世间的人、的事、的关系的代志。所以主要讲吼，爱有礼。所以讲啦，若无礼数就唔通看，非礼勿视吼。若无礼貌呢，就唔通听，无需要听你唔通去听。无礼貌呢，就唔通讲，唔通黑白讲。若无礼数呢，唔通黑白当。所以非礼勿视，非礼勿听，非礼勿言，非礼勿动。对咱通常你讲的一寡论啊、礼啊，即个礼，像古早时代礼仪观吼是足重要，礼仪观是足重要的观吼。所以伫即个儒家对即世界的思想，讲你唔知影生就无法度知影死啊，唔免去知影死，知影生的代，生代在生的代爱做好所有，主张足侪讲三纲四维、五伦八德吼。三纲是讲君臣、皇帝甲大臣吼啊。但是爸仔囝夫妻叫做三纲嘛，拢有迄个关系来安那维持较对。四维咱大家知礼义廉耻嘛吼，礼义廉耻吼。五伦就是讲咱爸母中间有亲情，大王甲大臣中间呢有义，夫妇中间有分别吼。长幼呢，老的甲少年有序有次序吼。朋友中间有信义要信吼。所以就是伊主张的一个伦理的思想，也是讲八德，就是礼义廉耻啊、孝悌忠信等等。伊主张就是讲，咱来活伫当下，咱来注望看这个世界，甲这个世界处理好势，咱人爱活了堂堂正正，上好会当活着安足精彩安尼吼。但是伊这个水果的思想，你若详细去想，伊无去思想人生的一大较基本的问题，比如讲，人生是无常。伊无提出方法，伊甚至无把这个现象讲啊足清楚。但是伫佛教内面，人生的无常，人生的无法度掌握，无法度控制，这样代志真清楚。迄一切艰苦、痛苦的来源，儒家内面并这点无真深刻，伊拢注重伫迄个实际面，要甲做好势，要甲做安尼正正当当吼。伊嘛无对生命的意义提出伊的看法甲见解。基本上呢，伊敢若伫咱这自然的生命，咱的生命甲人甲社会。人甲人中间的关系呢，以外，伊提出一个物叫价值的生命，他拄仔咱讲的人体、身体这自然的生命。另外提出一种价值的生命，伊讲咱人其实无来生，死就死啊，爱尽过神的样子。但是呢，你死了，你来透过你人生的努力，做甲讲的立功、立德、立言，你才有功绩，对社会有建设，你才有德行好的地方去模仿，你才著作真好，互人去读安尼吼，你的生命就是无讲无结，你就不朽啦吼，不朽去吼。你虽然人体肉体过身去，但是你要活伫人的记忆，也是活伫历史内面。即款的人生观就注重伫生命的即当下，注重人在一实际生活内面来生活，毋通去想未来的代志，毋通去想死后代志，因为你无法度想，你也想无。即款的思想。其实主宰差不多咱华人的世界几千档，简单讲嘛是全世界大部分的人的人生观的方向，大概就是这。我明仔甲今仔日活好势，我明仔甲明仔载活好势，我明仔甲我的隔壁人好势，社会处理好势，国家处理好势，这个关系就是伦理。所以讲，你今生已经足复杂，你若唔知影今生，你若无好处，你知影来生要创啥？但是本质上。儒家所无去思想的这个问题，是一个存在的问题。咱逐日都受这个折磨，你这艰苦吼。因为你出世毋是你家己的选择，你的生命基本就是人予你的，你的父母予你的，还是讲是上帝所赐予你，是予你的，毋是你家己选的，家己制造出来。你的死嘛毋是你家己爱，绝对毋是你家己选择。所以死是每一个人无法度拒绝，是生命的一部分，甚至死会当讲是人生。唯一你会当确定的代志，咱真个代志，咱人生拢伫在规划未来啊。你的人生过来10当要哪行，你才有思考，你才有一个计划。公司嘛讲你才有计划，但是你敢知？我伫产业在足侪当，逐当迄个公司拢爱做策略规划，讲明年要创啥，后年5当要创啥，做迄个规划。我常常一直感觉讲吼，一当一直过，所做的计划其实你无法度掌握，会当。掌握的是讲会死一定会死，但是明年后年要做啥，你其实唔知吼。所以我常常讲吼，唯一不能规划就是机会，机会你无法度规划，你袂当规划讲当时有一个啥物好的订单来，当时有一个啥物好的人来投资来，这你规划袂出来。
所以我伫离开产业界了，有当时伫学术界各方面的演讲的时候，拢讲管理的时候，我拢讲，我敢当莫讲管理，我讲非管理，我毋是管理。伫迄管理，还是人生，还是企业的进行中间，咱会当计划的部分，其实是毋是上第一重要，是你的反应的能力，你毋是管理的部分，你要去计划。所以人生就是安尼，真侪咱无法计划。所以真侪人安尼讲，特别是一个德国的哲学家叫做海德格，伊安尼讲人其实足多咱袂当计划，你无法通控制，但是敢若一项会当控制，你会死。所以伊讲伊是第一个鼻祖的存在主义吼，伊讲人就是走向死亡的存在，人就是一个要一步一步行去死亡的一个存在，伊用存在来形容一个人吼，一个存在。所以根据这个咱人生的经验呢，年纪愈大愈接近死亡，少年的较无遐接近死亡。所以像我虚岁已经75岁，其实已经离无偌远啊。但咱中间足侪可能还佫会当活足侪当也无得个。但是这是一个大数法则，一个统计。人一生什么时阵要出什么代志，昨昨日行过台中保育公园，砰就互死去，你无法度计划，毋知影当时会发生。这个物，互咱感觉人生真毋知要安怎去思考。我记少年时代，我有看一个诗人叫余光中，伊写的诗哈。伊讲伊大概有一个囡仔出世了过身，所以爸爸去墓葬场去墓场去遐葬，爱伫遐行行看看，当然写一篇散文，中间有一句，我记到即摆差不多60档以上，我记得足清楚。伊讲吼，死神应该伫即个所在开一间幼稚园。蛮想讲死的拢是老的人。少年伫遐蒙阿堡内面足侪死的，我大概若清明节去南部扫完的，我兄哥会问，我兄哥33岁半就过身去。所以实在人生是无法通控制，人生的意义是伫所在，你也是无通一定的死来讲。所以少年时阵，咱可能真侪人拢会想过即款为赋新诗强说愁，为赋新词强说讲，为了去写首较好的词出来，还是诗出来，加增足忧愁安尼吼。经过时，咱会思考人生的问题，我嘛经过迄个阶段。所以伫少年时，我嘛想讲人生的目的、人生的意义是啥物所在？到我做兵的时候，我忽然讲找到啊！因为部队内面讲，蒋中正讲的，人生生命的意义伫创造宇宙搁较起来的生命，生命的意义在创造宇宙记起的生命。原来结婚生囝就是生命的意义啊！所以人活着是要生囝呢。所以有真一档的时间，我拢安尼想爱说着生命的意义。咱就是无后为大，爱结婚，爱生囝，爱饲囝好大，互伊搁生囝，搁饲囝，一直话一代十代。我一直看阮族谱，阮所家已经来台湾17代啊。所以可能伫明朝明朝末年，可能比地震讲搁较早来啊，不然是海盗也无得靠啦哈。所以一代一代伫这个所在生团，爱伫遮去做生命的意义。这个生命的意义，若准是安尼来讲，就下着海德格所讲的讲。生命是走向死亡的存在。有一个神学家叫做 Paul Tillich， 保罗田利克。伊有一个神学的观点，建立一个观念叫终极关怀 （optimal concern）。这个 optimal concern 就是讲人你上重要的一个价值观，你上在意的一个价值观，相对于就近的关怀，就是讲边啊细项代志，你的concern，你所想的代志，比如讲，你巴肚内枵，你想的代志啥？确定要食便当，要交50块。你若咧读册的人，你可能想讲，我一定要读个博士，读一个学位出来。食头人，我一定要升啊做总经理。若教册时讲，我一定要做大学校长。这就是就近简单的关。但是人有一个终极的关怀 ，optimal concern。有人伊 optimal concern 是啥？是钱，钱上第一重要。伊通拢计，娶某计大几年会当带花啥物物，这是钱第一重要。逐项拢用钱做出发点。有真侪人是安尼，有人是国家是上大的关怀，伊上重要，一切拢是国家的利益做利益，所以就是足安尼热情的这款政治人物。有人是用主义做伊的最终关怀，共产主义人上明显，为着共产主义在死的人足侪。有人是上帝。是信仰，做伊最大关系。伊关怀是这个看袂到、摸袂到这个信仰。有的人是看这个神足重要，但是爱迄个看会到、摸会到查克的，像咱民间足侪信仰。但是这是伊关怀，伊伫迄台啊按迄个关怀，会产生人生的意义啊。咱常常咧讲，一项物有啥物意义？
比如讲，咱做一个杯啊，这个杯啊的意义是啥？就是看伊方做这个人做这个杯啊，要叫伊做啥？这个杯啊做的人就是要做伊来滴水，所以杯啊杯啊一生的意义就是做一个杯啊，好好，莫去破去，啊莫漏水，爱咱保温，这就是伊的意义。人的意义，要哪知影人的意义是对。咱若讲人的意义，干那伫行到尾，人走茶凉，然后黄土一杯，尘土归尘土，安尼是人生就无意义。这是像海德尔所讲的走向死亡的存在。但是，咱若看人生的问题。会看有两个角度看，一个看到人生的现象，一个看到人生迄个现象各种问题，你要去应付，要去解决啊！这就是儒家所看到人生现象。咱看人生足侪复杂的情形，啊，你来有啥物话？你来有礼节，你来有伦理，才会当解决这乱象平静去，袂安尼无去吼。所以另外一派的人就是佛教。佛教伊看到人生的现象，比咱继续徹底。伊看到人生的上大的现象，就是痛苦，就是苦吼。啊，又按这苦中啊，伊想足侪方法，你咧修行，你咧打禅修，等，你解决这个苦，这个人生的现象，所以你得脱离苦海。苦海是心间世界现象，然后你方法就爱脱离它，所以就是会当安尼解求迄个解脱吼。咱讲这个佛教，伊对苦。人生的了解是非常徹底，比咱繼續天地。咱教會內面來看聖經就是約伯記嘛，上第一艱苦就是安尼，到各比較艱苦。但是咱是講艱苦，咱無講啥物分啊，足是幼細吼。你知影伫迄個北極嘅人，因對細落細，咱講啊落細啊，因吼迄個細有30幾款嘅形容詞，啊咱無伫遐，咱無感覺觀察袂到。但是佛教徒因對痛苦真有了解，所以分類迄個痛苦分足儕項。上知影就是生老病死、生老病死，啊，煞来佫有，拢总有8苦吼，即摆4个，啊，佫有煞来就是讲吼，爱别离，你爱的人，但是拢爱离别；你爱的物，但是拢爱放杀。像我即摆咧搬厝，咧经理厝，我看到迄相片啊，足毋甘啊，到古水都毋甘顶啊，三日看了嘛是还佫遐尼侪物，爱别离，你无离开，无个放杀袂使，一定要放掉啊，是爱别离。即款艰苦，验证会讲，你怨叹你无爱的人，你。无啥介意的人，总是会遇到，会带厝边，带伫楼顶楼骹，因为足气的囡仔楼顶暗时搁当蹦蹦跳，艰苦要是可是无法度，你人生会遇到即款带做伙，会遇做伙，也是讲你遇到迄款，想要爱摕着也摕袂着，求不得的苦，拢总才有7款，第8款搁较厉害，这7款拢讲啊足清楚了呢。其实这7款就是讲你人的身躯，啊，甲你的感觉、你的概念、你的价值。啊！你所分别好歹的这能力综合处出来，会当分裂生老病死，爱别离、验证会、求不得。但是有可能还有足侪咱无讲着，一时讲袂出来。迄规个叫做第8项苦，叫做啥物？叫做五蕴炽盛，讲这5个世间的因素插来插去，造成的艰苦。啊，这5项就是啥？色受想行识。色就是差不多讲，毋是讲色秘密，就是讲人体世界一切啊。色是你的感觉，想就是你的意念、你的概念，啊，行就是你的价值观、你的意志，识就是讲你分别这个世界的代志。即款5种的力量，可能会造成差不多头前迄7项苦，但是嘛有可能还佫足侪无共的，人拢甲归类踮这只只。所以佛教徒有8项的苦，讲啊真清楚。啊，这8项的苦要安怎解决？伊就是讲你来修行。伊才到涅槃的境界，所以最后你的人生的意义就是要脱离这个苦海，要逃离这个苦海。啊，若无你干那伫遐担心尔。但是实际上，咱用较客观的地方讲，你有苦海，有这样一不同的艰苦，你有想到方法脱离这个苦了呢，你嘛是还佫伫遐担心。因为你毋知影未来的世界是啥物，因为你知影死一定发生，但是你毋知影未来会创啥物货，所以你嘛是伫遐担心。虽然你伫儒家讲。你有价值的生命，你立德、立功、立言，你死了你有铜像，别人伫遐纪念你。而是你像佛教所讲，有现在人间的痛苦，但是你有各种的修行方法，伫遐逃离苦海，不可能。尾啊，你嘛是伫遐咧担心，真正是走向死亡的存在。你可能讲你有深厚的铜像伫迄所在。但是你嘛是你，迄个铜像毋是你，你嘛是死了，你嘛人走茶凉，
人死了，迄杯茶伫遐咧凉去。迄铜像嘛去互救来，台湾嘛发生真济，伊拉克嘛发生尽量去互救来。所以尾啊，就是拢尘归尘，土归土。人的一生也是真正最后惊恐死亡，这是真无一个未来，真无迄个，互你感觉真无意义吼。啊，所以咱去问讲啊，活的意义是啥物？咱若无要甲想一下，从我即摆我咧想，真济人就讲，你看 Facebook、脸书顶完就这样啊，现在就等死啊，不然还能怎么样？但事实上，咱基督徒毋是安尼看，咱基督徒毋是安尼看生命，咱有看即个不知生焉知死，拄啊得病，就是今仔日的题目讲不知死焉知生。今仔日我讲了可能真复杂、真长的时间，但你等于请你会去讲即句就好，不知死焉知生，这是咱的基本信用。咱的信用就是讲，你若毋知死，甲死后的代志来讲，你今世界的代志，你的所做所选择，就袂正确，就袂互你感觉公平，无你感觉疼的存在。所以咱看，这个意义产生伫死了，人的生命具体按活的上甲死了做伙一齐来看。所以咱先看讲人为什么被创造？迄个被创造的目的，就是你人生的意义。就像杯啊，受创造的目的是要滴水；人受创造的目的是要创啥？咱看创世纪内面记载，创世纪第2章安尼记载，上帝用地上的土造人，将气分入伊的鼻孔内面，伊就变做有一个灵的活人。啊，第一个活人叫做亚当，叫做亚当。所以人是按尘土，然后上帝按你的鼻孔分一口开入，迄就是灵。啊，迄个灵甲肉体互动的结果，就是咱人讲魂。所以肉体以外，甲灵甲魂，这个物是袂败坏的。肉体会死，但是人袂败坏。为什么是讲是袂败坏？所以换一句话讲，上帝起初创造人的时阵，伊就是要安尼，互你是一个活人伫迄个所在。然后伊讲人伫活世界是要创啥？咱知创造世界，头五就拢伫遐创造天地海啊、空中的飞鸟等等。然后上尾啊呢，第6日，上帝讲要照伊家己的形象，照伊家己的样式来创造人。这个是创造男甲女，所以男女拢是平等，拢平平有上帝的形象甲伊的样式吼。啊，所以什么是上帝的形象？什么是上帝的样式？上帝的形象，毋是讲伊是白人、黑人、悬矮，还是讲什么款的？我身份是铁的，还是铜的，还是金的？毋是安尼。上帝的形象，上帝重要有2点：上帝是自在永在，伊是永远活的。永远的活命，啊，伊是有自由意志，伊无受限制任何的人甲主动，伊要去倒就去倒，伊要什么时间就什么时间。所以将这个生命，将这个形象放伫创造的人顶端，所以人被造有这个伊的永远的活命啊，自由意志，互伊会咱管理到我即所创造的世界。所以人的人生的意义就是上帝爱咱管理全世界，因为这个管理意义足宽，咱今仔就无要讲管理人、管理社会、管理环境，管理各种上帝所创造，这是人的人生的目的。但是这个目的呢，是甲伊尾啊，这个永远的我们要配合做伙啊。咱讲圣经记载有永远的命，也上帝创造这个人了，放伫爱甸园，因伫遐犯罪，所以上帝要赶出去。因犯啥物罪？上帝讲，这个善恶果的树你袂使食。啊，圣经是安尼记载？圣经记载讲，园当中有2款树，一款叫做生命树，一款叫做分别善恶的树。这个分别善恶的树，你会果子你唔通食，你食迄只会死，一定会死啊！啊，尾就是善恶树真正食，啊真正犯罪，啊去互赶出爱甸园。所以这个所在有一节圣经真重要，伫创世纪3章的22节。要赶出爱甸园，亚当夏娃赶出以前，耶和华上帝讲，迄个人已经甲咱同款，知影善恶，即摆恐惊伊个伸手去挽迄生命树的果子食，就永远活的。所以上帝创造人是永远的活命，毋是干那世间创世纪6章30讲人无过是一个
属灵兄弟伊要人的身躯，所以人会当去活120，毋是干那迄120当，上帝创造人是永远的活命。啊，是影讲你食的死一定死，因为死就是甲上帝隔离。但是你看伊食了呢，敢有死？无啊，无死。上帝要挂出爱电远，所以是表示讲肉体会死，但是灵甲魂是上帝一开始就创造人有迄个活命的永远的活命。啊，无啥啦，上帝较要有一个生命树在那里。伊若无要互人永远活命，无需要创一场生命树伫伊个所在。啊，因为你犯罪了有罪，所以无爱你用罪的身躯伫遐永远活咧，所以甲人赶出去，赶出去了你会死，死了呢就有审判。迄个审判就要决定讲你是上帝起初创造你，互你永生、永远的活命。迄个活命是要永远活咧，甲上帝做伙，也是要永远的火湖内面，甲启示录内面所讲的共款，迄个差别伫迄个所在。所以安尼简单讲就是讲，人因为犯罪无圣洁，所以去互上帝赶出去，伊连远。所以迄个罪在得伫下面，所以尾啊人拢无当得伫下面，无当悔改，无当圣洁，所以较有迄个耶稣基督的干性来赎咱的罪。所以，但是这个中间爱真会记就是讲，上帝创造咱是永远的活命，咱人是有永远的命，这是咱的信仰。你会记使徒圣经上尾啊两句，身体个我上尾一句，永远的活命。咱中间大部分95%以上拢受洗礼过，你拢有基础的信仰。咱基础即咱基督徒的基础信仰，你可能无逐日去甲想着。但是你甲想，咱就是有永远的活命，这就是甲一般的信仰无共。咱这个人的存在，伊就有灵魂、有灵、有魂、有肉体的身躯。这个魂甲灵是未死，所以伫永远的活命内面吼。啊，这个永远的命，伫迄个永远的活命会产生啥物代志？会有审判，这咱大家拢知影。路加福音16章19、19、31节讲到这个财主甲列撒罗的故事，我想这个故事大家拢真熟。讲一个财主呢，伊穿紫色的衫，逐日超华宴乐，有一个乞食叫做列撒罗，规身躯拢生粒逐日拢叫囥去伫财主的桌骹底下捡，涂骹面包屑底下过活吼。有一日两个拢死，去到天国的时阵，伫遐财主伫地狱内面。伫永远的火湖内面，伫遐烧，伫遐艰苦知影讲安尼出大，想要有一个水安尼，伊举头看到讲迄列撒罗伫阿伯兰的怀里面，伫胸坎前伫遐吼，足轻松伫遐，足清凉的感觉。伊甲阿伯兰讲祖先啊，你看咱拜托这个列撒罗，滴水在我喙唇，我用着我喙足大舌。这是真重要的真理。阿伯兰即下讲无法度，因为阮甲你中间有一个深恩伫咧，无当过。咱人拢袂当过，即个深恩区别着你伫迄个所在，伫火湖内面永远的死，也是阮留伫即个所在，甲上帝做伙徛起永远的活命，有迄个区别，中间袂当过。所以死了后，你无法通解决即个问题，你无法通反悔，你敢若会当伫在世时阵来选择。所以这是伫迄个信息内面真重要的一点，就是讲阿伯人讲死了有审判，审判了分两边，两边永远袂解决，死的人就是永远死。活的人永远活伫遐享受平安快乐。上尾后，伫迄段比喻内，佫一个最重要的信息。伊讲无安尼，你找列撒罗去我的兄弟，我佫有5个兄弟是世间，甲因讲，恁在真正悔改真多，信上帝，无以后像我安尼，伫遐无当翻身，永远伫火湖内面，伫遐艰苦一世人，永永远远。你遐想卖，永远的活命，咱人活120岁，准120岁。120开始到永远，迄是无当算。所以你即个生命小部分，就是咱伫世间即个世界，你可能有看到真侪人，歹人会当享福，好人、义人所颠倒艰苦，你感觉真不平。但是事实上，上帝的审判毋是用即世间你积累，实在是，伊是用生命永远的活命生命来看这个问题。所以你若死了，伫迄个120岁以后的年代。你拢伫火湖内面，迄是真艰苦。所以咱咧看审判，看上帝的公义，咱毋通伫世间的眼光看讲，敢若没有恶报，歹人嘛是遐享受，歹人是伫遐过好日子，颠倒好个人，颠倒是义人，伫遐艰苦，不是不报，时间未到。但是你要用生命永远的活命，这长度来看上帝的权能甲方法。所以迄个所在，阿伯咱甲即个财主讲伫即个世间有足侪方法。伊拜托阿伯人找歹列撒罗
去世间家己迄个兄弟讲，既然爱反悔认罪，伫遐袂较像样伫火湖内面一世人吼。但是后壁人讲，这个世间有真济先知对摩西以来，伫遐咧讲这项代志，有永远的活命，上帝听要拯救你，但是无人要听。可咱共款，咱基督徒咱拢受洗礼，有信仰，知影有永远的活命，伫天庭有一个家伫迄个所在，咱去传福音，但真济人无要听你的话，所以伫迄个所在，人无要接受这项代志，是真古早就是这情形。所以永远的死，就是永远的死；永远的活，就是永远的活。但是人要接受这项代志真艰苦。咱今日在座大部分人拢是已经接受上帝受洗礼，接受信仰，伫遐知影讲有一个生命，知影讲咱有得救赦罪，罪得赦，咱死了有永远的活命伫咧。安尼既然知影死了会安尼，有死了有审判，死了有天堂，有火湖。用这个角度，咱要怎看今生的问题？咱伫今生要怎做？上帝伫今生，咱若要看圣经内面，伊对今生的看法真济，但是上帝真重要讲，你今生上第一重要的，就是要做对的选择。其他足侪生活、足侪信仰，还有行为，这拢是圣经内面足侪。这个行为，是用世间的痛苦，不但是圣经有，佛经也有，民间传说也有，儒家有，这拢总有。但是咱唯一的无共，就是讲，咱知影这死了有审判，审判迄个选择是伫这世人在做。所以这世人要怎做选择？你知影死了的情形是有永远的活命，佮底下有审判，审判了两类，佮袂当合过来，伫火湖内永远伫火湖。你知影这死了的代志了，你知影死了的代志，所以你今生咩啦？今生上第一样啊，生活好嘢歹嘢，这拢无要紧。上第一样啊，就是选择正确的来生的选择。这是人生上第一重要问题，其他拢是细节。垃圾路做乞食，你做好嘢人，这拢是细节。敢若120档上济，上重要你要做对的选择。所以讲，不知死，焉知生？你毋知死了会怎会变安尼？你开知影这世人你得做安怎选择？所以咱既然知已经知影死了就是安尼，有永远的命，有永远的审判。所以咱真世人一定爱去做迄个正确的选择。有一首圣诗。我头下一早甲献吼，咱也嘛有伫圣诗629首，足侪人伫个别时间会唱一条歌吼。这个歌词写得真好，我直接简单读互大家听吼。伫天堂隔阳光，迎日头，比下昼是更较光吼。若亲信，就会看到真明。咱的爸踮伫遐伫听候，有陪伴及平安的房间。今日圣经14章，约翰14章第20讲的，伊伫迄个所在有房间，伊去就是要陪伴互咱去。伫后日有安乐的三季，伫阳光的天国。这是咱的信仰。咱今日我相信咱大家拢做对的选择。咱既然知影死后是这个世界，所以伫今生120章以来的生活，咱上吊就是要做对的选择。问题是，这个神，这个上帝，敢是你的神？敢是你的上帝？这是真重要的一个问题。咱伫创世纪32章第90迄个所在，讲到约瑟雅各，伊的阿舅遐要转去迦南地时，雅各细汉时骗人个种子的想法，佮骗人老爸祝福伊种子的福分，然后走去因阿舅遐用奸巧话骗阿舅的羊，将要转去时要救因哥哥，惊因哥哥较大，所以伫旷野时祈祷。咱注意这个祈祷真趣味。伊讲：我的阿祖，我的祖阿伯拉罕的上帝啊，我的老爸以撒的上帝啊，我打要转去，求你帮助我。你注意到无？伊无讲伊是我雅各的上帝，伊敢若讲是我阿祖的上帝，是我老爸上帝，伊无讲着伊家己的上帝。同款这个圣经的记载，我最近咧查考这个诗篇63篇。大笔写的诗，大笔是一个会怎讲是足伟大的一个君王啊。63篇的第1节，伊就安尼写，讲上帝啊，你是我的上帝。上帝啊，你是我的上帝。伊第一节，伊就写呢。然后伊讲我要用切的心，拿落心无起水的心来追求你。上帝是你的上帝，这样代志毋是限主人，毋是你买还是毋。
你来切去追求。你袂使讲阮阿祖是上帝，是阮阿祖的上帝，你是我阿祖的上帝，我老爸上帝，我自然就是你就是我的上帝。袂，你来切去追求，你来用心去追求，才会变做你的上帝。所以你的上帝讲上帝创造人的生命，以后伫永远的原因，你来去追求伊，去甲伊伫咧。啊，上帝伊上大的特质，伊就是主爱，伊就是听。所以63篇的第3篇讲吼，上帝呢，伊的主爱比生命搁较好。上帝的主爱比生命搁较好。伊这是代表用一个人生是一个固定的、永远的我们的角度来看，人是上帝创造，上帝是安要创造人，因为上帝听，伊要创造人。所以古早时代，咱人类的开始，咱人的开始，上帝用听来创造人，所以比生命搁较好。但是近代耶稣时代以后呢，伊伫世间来讲，伊毋是讲用遐各种的三纲五常7、8道伫遐甲人讲，伊讲一句话一字，就爱有听，上帝的听。啊，这就是咱选择，这就是咱逃离苦海的方法，这就是咱伫世间你行为的标准，就是爱听。你若看咱听这项代志，伫圣经内面有足济说明，讲做这项代志，圣经内面足济说明。有这说看起来毋是写做，看起来毋是写听，但你甲研究过，背后就是你讲做，背后就是你讲听。但是你也去甲注意看，这个佛经，比如讲《心经》，大家足济人去看《心经》，我有较认真甲看过。安头到尾拢写苦，安头到尾拢讲你啊逃避这个苦，你较当逃到彼岸吼。无甲一句讲着听，这是所有佛教的圣经上第通上。去看《金刚经》，我有真粗细甲看，嘛无讲我一字这个听，但是伊敢无听，伊嘛有足侪善行，嘛有足侪听，但是讲是人甲人的听，但是因无上帝，因毋捌上帝创造的听，人的来源的听，这个伊无。所以，敢是你的上帝，这是你的选择。或者咱中华有人会讲，你讲敢有上帝？头拄是讲，迄敢是你的上帝？我讲毋知影讲是嘛伊的上帝，上尾是阿公，上尾是因爸的上帝，但无上帝讲迄嘛是伊的上帝。甚至较认为讲，到有上帝无？到底有上帝无？我伫这个所在，想起我少年时嘛是看迄个佛教的经文吼，啊中间有一个比如，我嘛袂记伊出来说，但意思我还佫会记住，伊叫毒箭喻，就毒箭，一个人去有毒箭射着，一个比喻吼，毒箭喻，讲有一个人。伊有毒箭射着，用要死啊！啊，伊的亲人来要甲医治，伊甲迄个亲人鼓掌，我问者咩？我无爱医治，你先去给我找看卖，看到底呢？给我射这个人叫做啥物名？伊是对一搭的人，东方人、南方人、白人、黑人，外悬外矮，我要先了解。啊，这是弓呢是啥物茶做？这金弦呢是啥物金做？啊，这个字是啥物做？啊，铁也是铁，啥物款铁做？你去了解这，无我无爱接受医治。伊的亲戚也讲，等候你了解这完全的时候，你已经死啊。今仔日信用甲对上帝的熟悉就是安尼。真侪人伫遐无，虽然有知影讲有鬼神，但是无真正的信。伊常在你问讲，啊，上帝是对，上帝你在哪里？哦，啊，你生做啥物款？啊，你讲啥物语言？啊，你敢真正有？我都逐个你记得。当一时，全世界几亿人你拢有当听，别人听到，你谁开当听到？你讲永远的画面，这个画面是一对，啊，画面是生做啥物形？几斤重？人讲这无意义哦，你看相命讲你3鸟命，啊，有人2钱命，足浅的哦。啊是外重，我拢爱了解这，我较特别知讲你有神啊无神？我你讲，等候你了解好的时候，你已经死啊。咱无可能完全了解神、上帝。耶稣灵魂是啥物物？妄想我要完全了解，阮真侪科学家去是讲濒死经验，讲死去，啊，转来讲好，我伫听我看到遐呢，啊，有科学家进一步讲去按量迄个身体，讲真正说小我轻0.02克，我个灵魂真正有重量，拢毋免去了解迄，了解你永远就无记的，永远就无，因为你还未了解完全，你的毒箭就发作，你就死，所以信。上帝的存在，毋是用证明的，伊毋是科学，伊是一个信仰，是人的选择。所以最后咱结论来讲，咱死毋是生命的结束，死不过是生命另外一个阶段的开始。因为咱有永远的活命，生命就本来就是要互人食，要互人有永远的活命。
只不过犯罪去用赶出去了，耶稣个上帝个应允，而且福气，即个赶出去就对当活120天。伊无爱你用犯罪的身躯去继续你永远的活命，所以赶出去。但是上帝用伊形象做人，互人有永远的活命，迄个事实要伫咧，迄伫咱比创者。所以是生命死是不过一个阶段，消失是一款改变，毋是死。死即个是一款改变，改变其实说你在信，因为这是咱圣经内面2000几段所体会出来，所上帝各种的教导，互咱圣经也定写出来，讲死有永远的活命，各我的身体也有永远的活命。死毋是款生命的否定，是讲肯定。因为你若无因为死，你就袂当进入你本来应该享受永远的活命内面。所以人世间上伟大，就是因为上帝的疼，又互咱有永远的活命。这个活命白白伫迄个所在，你若无要去接受这个想法，你若无要去甲伊伫咧，你若无要甲伊亲近，你就是伫遐等咧死的人生。即款人生，敢真正是咱遮大家有知识的人伫遐所要接受的？你敢真正要用安尼来肯定你人生活的意义？敢真正要安尼一直行，坐等要等较死？坐咧等死是阮即摆用要退休一段时间，虚岁已经75岁，阮朋友送来送去，嘛是讲哦，今天台北有什么好做的？另外就食较好嘛是死。我的老母，我常常看咱大家兄弟，我的老母较早就是啊，80几岁带家己带比，感觉足好安尼吼。有一当过年，有这生日，我阿姐按波士顿，欢喜时啊，阮台湾看主要去啊，讲要做生日，伊要台湾人足勤俭嘛，伊讲要做生日食啊要啥，伊安尼哇，大家用汉侪情形去到讲，免食啊，食安尼嘛是死，无毋对，搞毋对。连德国哲学家海德格讲嘛是走向死亡的人会存在那点。就是你若无这个信仰，上帝的疼，伫遐要白白互你，你无要接受这个上帝的疼，接受讲上帝互人有一个永远的活命的时阵，你就是咧白白伫遐等死。毋茫，咱毋是一款愚妄的人，但是你茫像这个独自写定，要伫遐等讲，我要了解什么叫做上帝，上帝是几鸟几斤，上帝写做什么用，我较要来相信，袂赴啊。但你了解爱袂到者，你就死啊！你生命永远袂伫今生你来选择，你若无选择对象，你无穷大减120天，遐个时间你拢伫火湖内面。毋茫大家会当了解咱的信仰是偌宝贵，伫遐咱已经做正确的选择，来用这个正确的选择来想你即世间要安怎行。所以真济代志伫遐，因为即个无共的对来生毋茫。你会甲儒家想法无共，你会甲佛教想法无共，毋茫咱大家有这个体会，撒开来祈祷。天父上帝，阮感谢你，因为你的疼，你创造阮伫这个世间，互阮有永远的活命。虽然阮伫人间的世间真短的时间，阮肉体有艰苦，世间有痛苦，但是求主你，互阮有确信，天家伫迄个所在，你有厝伫遐准备好要备班，互阮会通去迄个所在，甲你同在。求主阮每一个人会当聪明选择，去掉。这个应允，阮安尼恳求祈祷，奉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感谢所长老的勉励，这是咱来唱圣诗581首，救主耶稣万福本源，请大家起立吟全首。
较济，这是咱用奉献来回应上帝的恩典，请书献的同工。亲爱的天父，阮感谢你伫阮生活中丰盛的陪伴甲看顾，阮也为阮所领受的恩典甲才能献上感谢，也恳求圣神保守阮常常知足。阮伫遮将金钱奉献予主做圣工路用，求主感来阮虔诚奉献，也恳求圣神引带阮教会，用这金钱做主爱阮做圣工甲传福音，通荣光主的名，阮同心合意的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求，阿门。先咱掀开周报第2页，我来报告。第一项，今仔日非常感谢苏长老来到咱光复教会讲道，通过伊的讲道，咱对上帝的审判甲永远的活命有看搁较清楚。感谢苏长老。第二项，3月初9，咱伫华语甲台语的礼拜，拢有要举行洗礼的圣礼典。若要受洗礼，也是要转职的人，请甲干事联络。第3项，顶礼拜六2月初8，小会有开会，决议事项有下骹几项吼。第1项，接纳为建军弟兄诚侪咱光复教会一员。第2项，咱2堂的礼拜听数会小可改，请大家为这项代志祈祷。望有一日会当搁出来吼，这听数的新的听数会出来。第3项，因为1月20青娘节跋倒受伤，所以目前是由咱丽琴姊妹来代理。第4项，为了要教会清洁的工作会更较简化，所以无论是饮水机还是粪扫桶，咱有刷位，请大家斟酌，嘛尽量保持你所在吼，你咧做礼拜也是咧活动的所在，保持伊的清洁。第5项，接纳原声合唱团伫5月25
来本会台语礼拜献诗。第六项，接纳客家中会总干事来公园教会讲道，分享客家中会的事工，并且募款。第七项，接纳台北中会三甲教会为着礼拜堂的重建募款。第八项，咱教会1楼的外口大门外口会装2个空板，一个是事工活动的海报，一个是主日礼拜的时间表。感谢主。咱看第4项的报告，今仔日下晡12:30，伫7楼要召开国外节第一遍的筹备会议，请中级同工爱参加。第5项，咱对3月初8甲3月152日要举行领袖高峰会，这是有对门道的培育组来举办的，请有兴趣的兄弟姊妹来报名。第6项，要必须伫3月初8到3月初9日，要来举行一个如何让家长会当稳定成长的体验课程，欢迎家长甲学生参加。第7项，纪要真理班对顶礼拜开学，今仔日是第2遍上课。咱的上课今仔日的题目是“上帝是咱的天父”。对这个题目有兴趣的兄姐，欢迎参加。第8项，新竹区的赞美操第2集的培训课程，要对3月初4开始，有6堂课，欢迎甲春菊执事接触。毋知有新来朋友无？也是牧师要有补充？好，若是无，咱即马来唱上用的圣诗397首。愿主赐福保护你，唱圣诗了，请所长乐祝福，请大家起立。愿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的疼痛，以及圣神的相通，甲正大家三甲地地，对即时到永世代无尽。阿门。请坐，默祷闭会。
欢迎。